大家好，我是吕胜斐。今天我是以北流执行长的身份呢，我来拜访一位音乐人。这位音乐人呢，他在我们的这个流行音乐当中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混音师。那这位美女混音师呢，她在最近的很多的，我想这几年很多的音乐作品，最后的混音都出自于她的这个混音之下。我今天要带来一个非常棒的礼物，北流送给她，来跟着我去吧。嗨，请问是美女混音师吗？请问是帅哥执行长吗？没错，我今天要给你一个非常大的礼物哦。对，哇，这是什么礼物呢？这是我们北流的空间浓缩在这个小小的随身碟啊，带来给我们的美女混音师。今天希望她能够利用她的这个巧手来帮我们混音我们的音乐。走，噔噔。好，轩，很好久不见。嗯，我们今天呢要来实验一个好玩的东西，我自己也还没有听过。嗯，就是我刚刚说的，我把北流带来给你。嗯，我怎么把北流带来给你呢？我把它浓缩在一个随身碟。那我想一般人可能不知道，就是说像我们去看演唱会啊，他都会在不同的，我想可能有的人去小巨蛋，有的人去 TICC， 去不同的场地。空间其实对音乐、对声音这件事情是有很大的影响。Reverb 在混音里面是非常有用的一个工具，但是一般人可能对混音没有研究的话，他不晓得其实在日常生活中每一个房间都有他自己的声音。那今天那个执行长带来北流的这个 IR 的工具，其实就是Reverb 简单讲有分两种，一种就是像我们今天我们到北流去拿麦克风，把每一个场馆的声音收起来 sample 起来，然后它就是真的是北流每一个不同地方特性的声音来用。另外一个就是用电脑去模拟运算的，是其实是现在比较主流在使用的。但是就像你用一个乐器去 sample， 跟你用一个电脑去算出一个大鼓，其实是不一样的声音这样子。那我想在音乐制作，当然刚刚轩也提了很多，就是真的属于比较 reverb 残响的这个部分，或许很多人还没有办法感受到。那就当刚刚轩已经大概提到了，就是说空间的一个这个特性啊，我们透过一些新的技术把它空间捕捉起来。嗯，我想今天现在大家都在像元宇宙，大家都在讨论很多 VR、AR， 像去年最夯的词大家就 5G 哦 ，AR、VR、XR 什么 R 都有。虚拟这件事，也就是说，希望大家可以把很多的不管是空间，还是说影像，我们可以用一个虚拟方式去呈现。所以我想北流这一次哦，会有这样的一个企划，也是我很希望就是大家除了鼓励大家来北流看表演，然后欣赏不同的演出之外，我们能不能够让全世界的人都知道北流的这个空间特性。所以我们这一次呢特别把表演厅，把好几个将来会变成一个展演空间的这些空间特性，我们把它保存起来。嗯，而且我要告诉你这件事情是很特别的，是这些空间的条件以后不存在，因为它目前很多的这个现在的条件是一个水泥屋。嗯，那将来不管是它会变成 live house， 还是变成什么样的一个展演的空间，我们都还会再做第二次的这个室内装潢加工。okay. 为了让它的声学更符合不同的音乐类型。嗯，所以其实原始的这个水泥屋的这个残响的条件就会不存在。okay. 所以我想透过这个计划把它保存起来。嗯，然后我可以把这个空间特性给世界上所有的这个后制的人员可以去运用。好大方啊，因为网络上要买。没有，这个就是齁，但是台湾人齁，我们要让台湾走向国际的方法，好不好？我们让瑞典的音乐人也可以好像他在北流的表演厅表演，他可以咪出这个感觉。对。所以今天轩轩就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我们来咪看看我们在这个台湾华人音乐界非常重要的编曲大师陈志远老师。哦，你刚有听过？哦，我对，我要跪着听。各位观众朋友，如果没有听过陈志远老师的名字，但是你一定听过他的创作，一定听过他的编曲。好，那我当然卖一个关子啊，这个等到我们特展的时候，大家再来看他有多么的厉害，多么的伟大。我们也带来了一些，就是为了这个特展所录制的素材。嗯，叫做《永远不回头》这个歌。嗯，对，我们就请了当初的几位乐手，然后我们再来重新再把它录制成分轨。嗯，我们会在特展当中来展示这首歌曲。那我们今天就来透过这个素材，然后用北流的残响来让大家听听看，所谓的我怎么把北流带来这里。我们先听一下，干的鼓声，好。OK， 这是，哇，这是我们黄瑞峰老师他
台湾鼓王的鼓声。好，这是在某一个录音室录的，然后就是那一个录音室里面的空间的特性，就是你在录的时候一定会被保留下来嘛。那我们要怎样把它带到北流嘞？每个人混音应该都有不同的 DAW， 但是今天的这个 IR 我们用这个 Space 来 Demo， 只要把你的 IR load 到它指定的地方，然后就可以看到这个是它软体本来预设，比如说有 Chamber、有 Church、有不同的 Hall 啊、Room 等等，然后这个是北流对 IR。我们有很多这个你可能都没有实际去过啦，这个对我来说应该我比较清楚。除了我们的表演厅，我们可以看到就有这个 Concert Hall， 是我们大型的这个将近5000人的场馆的一个表演厅。我相信大家应该也有已经来看过表演的吧，如果还没有看过赶快来好找一个你喜欢的艺人的这个演出来体验看看我们表演厅的这个声响。我们表演厅是真的为流行音乐的演出所设计的一个声场，所以我想对这个现代的音乐来讲，它的这个空间特性是非常万用。我们的场馆比较是希望做到一个中性，所以说所有的音乐类型都适用，所以你现在看到了那很多的我们的大小的空间。那另外你看到 live house 的部分呢，就是我刚刚说的这些空间条件可能即将会不存在，所以我们就先预先保留了它目前的这个空间的 size， 然后它的这个残响条件，当然还有一些比较小的空间我们也有保留下来。那在那个表演厅的部分，我们有录了很多不同的这个点位，也就是说你很可能就是可以好像在2楼，好像在3楼，好像在1楼摇滚区的前中后不同的位置去所收下来的一个空间特性。IR 就是 impulse response， 就是打一个脉冲然后收取它声音回来的特性，它就是有一个声纹就像这样，所以这里就是像北流的声音吧，应该是。这就是它每一个不同场馆打回来的尾巴等等，再去电脑再去分析，对，他就去分析，然后把它做成这个图，他就是真的是这一个房间声音，所有的里面所有东西的反射，他都会截取进去，这样高科技，高科技。好 ，Lifehouse C 呢是一个大概8-9公尺高，然后应该有个100多坪的一个空间。哇哦！好 ，OK， 我现在先把干的声音关掉，就是原始声音，只听它的 reverb， 这样我们比较清楚听得出来不同房间的差异。对，现在有那种好像想要进去看买不到票，在外面听到的感觉，是不是？这是不同的点，这是另外一个 live house。这是我们的 live house D。那目前这个空间，它跟 live house C 其实大小差不多。但为什么差那么多呢？因为第一，这个空间我们目前已经做完声学的一个设计。所以也是希望能够做到，就是说大家来这边办各式各样的表演都可以，所以我们希望把它的这个残响能够做一点处理，不要这么多空间感。Livehouse A 这就厉害了，好，这个就是我们最大的一间 Livehouse 的空间。那当初的设计是1600人的一个设计，一样有9公尺高，听得出来很长。对，我们录完听说是好像是15秒的残响，也就是你拍一个手，这个拍手的声音的残响要15秒才会结束。我们在表演厅的这个走道，我们也把它录起来。好，门外区的走道，这声音我还蛮喜欢的，蛮有趣的。对，因为它是一个窄窄的走廊，对，它是一个长廊。表演厅。对，表演厅近的哦，中低频比较多。对，它是在这里。在摇滚区的这个大概16000的票了，这么贵。表演厅近的，然后二楼的，二楼这个大概1600的票。好，我们来看160的票。没有啦，我们没有卖那么便宜。三楼。再远一点 ，Concert Hall Middle， 就低频再多一点点，再8000块的票，对，哦，
后台，这是吗？对，后台的我们叫后码头，就是我们在上器材的那个地方。后面那里。对。哦。因为这个地方它也挑高很高。如果我今天要用这个北流的 IR 来做 mixing 的话，我应该会用它来做比较想要呈现 live 表演的歌曲，像这首歌其实就蛮适合。对，我们今天有 vocal， 有 bass， 我们有一套爵士鼓，有钢琴，也有两把电吉他，对，这个属于比较摇滚的乐风嘛。我今天把北流带来你的工作室，是希望可以把这些音乐还原到好像这些艺人这些音乐都在北流演出，可是假使如果今天我们没有这样的意图，我们只是纯粹做一个后制混音上面的创意的表现，你会想怎么用这些乐器类别？如果是这样的话，就会选择必须选择比较短的曲的 decay， 对，因为它今天是慢歌的话，通常我们就会选择比较长的 effect， 因为假设我们讲话或唱歌，讲话很快的时候，你用很长的 effect 的话，它会盖掉你后面的字，但是如果你唱比较长的声音，它用比较长 reverb， 它就会跟其他东西融在一起，它就会是一个比较柔和，就是慢歌通常会选择比较长的 effect，但这个歌因为比较节奏比较快，比较激烈。那我们就要去找可能相对尾巴比较短的一肺来用这样子，所以会是说，那就一定是空间比较小的，比较，这个有点太长，这个也蛮有趣的，不错，我也很够力耶，对啊，大鼓突然够力起来，很赖很猛，还是这一段黄老师才比较用力，黄老师啊，听在音乐里有 reverb 跟没有 reverb， 整个鲜活度就不同。哇，差很多，差很多。这样好像比较嗨哈，对，很嗨，打很开。对，你干掉的时候真的就干掉了，对，好干的。我们应该先调贝斯。贝斯，因为其实它在音乐里面就已经是比较容易被人家忽略的人吗？不是被听的、被听不到的频率。贝斯手表示，贝斯手的老婆表示，不是。我们贝斯手是一个名车的品牌，好，四个圈圈的。其实还是不错齁，就刚刚那个 concert hall 的 middle， 感觉就是低频会增加那个能量感，对，有没有摄影师点头？那个镜头不能点头。好帅哦！这个吉他是我们台湾吉他之神倪芳来老师，还有我们的名编曲家的这个公子涂恒老师。吉他因为它有两把，一把是弹只要长音的，一把是弹节奏，那我们可能就可以选择节奏的给它比较短一点的，然后长音的给它长音，我们来听听看。很自然，多了一点现场感，对，但又不会太长太长，对，就不会挡到他下一个要出来的音。好想看演唱会哦！对，我也好想再回去弹琴哦。现在要变，我明天就去地磁城。现在变现代骑士路，好可怜哦。Vocal 是可以弄的了，可以可以可以。原唱姚可杰老师啊，我好想。哇，那这应该要先 solo 听一下啦。啊，要是可以的吗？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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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会不会不敬啊？没关系。不管天有多高，
哇，忧伤和寂寞，哇，老师保养的不错哦，感动和快乐都在我心中，永远不回头。这是他来重录还是这是原本档？没有，他来录的，真的，所以我才说保养的不错。太扯了吧？对，老师保养的不错哈。欸，我想听听看，如果只有 vocal 跟电吉他。不管天有多高，忧伤和寂寞，感动和快乐都在我心中，永远不回头。对啊，大家可以。其实我觉得一般人可能不太能够理解什么叫做长跟短，或者是干跟湿。对，因为我们在讲残响会讲术语啊，讲 dry 跟 wet， 所以 dry 就是完全干的声音，那 wet 呢，就是完全湿的，是这样说吗？就是完全通过这个空间所产生的声音。那如果对你自己来讲，你的 reverb 的选择会是什么？比如说不同的，在这边当然还是帮大家挖一点。混音小秘技啊！哎呀，是是，请来我的大师班，谢谢。开玩笑，要先看一点好看的，才能够吸引去啊、等一下，再会再帮你打在上面，好不好？付费请扫 QR code。以现在这种编制来说，就是最基本的我们的所谓 band sound 的一个编制，有这个两把电吉他，然后有 bass， 有钢琴，有鼓，然后 vocal， 那你会怎么去调整它的 reverb 呢？我的习惯，我通常会先去听我拿到怎么样的素材，因为每一个东西它可能在不同大小的房间里面录制，所以它一定会录到那个房间的声音。那通常在台北的录音室都是属于比较小型的，所以它的 room sound 其实都是属于比较干。可是比如说这个歌，其实我觉得它应该是比较开阔一点点的，那可能在小鼓上面我可能就会选择厚，就比较长，等一下音乐厅的感觉，让整个空间打开在小鼓上面。可是大鼓可能你如果给它厚的话，它可能会有点混浊，那我可能就可以再选短一点点的，可能增加它的 room sound， 就是增加它的 bass 的感觉，就是会我可能会增加多一点点的 room。然后甚至他自己，因为其实现在录音师应该都会也去截取那个房间原本自己的 room sound， 但是最自然的就有点像我们做 IR， 就是那一个房间真的这套鼓在里面的声音。那我也会选择去使用那个 room sound 的声音。我觉得 reverb 是混音里面我自己觉得最重要的一个东西啦，就是它有太多种可能性跟运用的方式，所以就是它没有绝对一定要怎么做，可是一定你自己试完以后，你会找到你自己的特殊的效果。没有一定谁要放在什么上面，就是创造性的部分，我觉得是这样子。如果这样讲，像因为我是这个听七八零年代音乐出身的嘛，像这个听到这个永远不回头，就想到那个哇摇滚的年代，所以那个小鼓一定要很长，所以我们来试一下小鼓用比较长的那个打下去就吧。就马上有那个哦，这不错，这我可以。好，小鼓用了刚才这个比较长的，不错，康声后二楼大鼓现在是干，大鼓现在是干，大鼓应该用刚刚原来那个很低频比较多的，耶、哇，马上那个身体就变大了，对。紧派紧派 ，overhead 应该就可以比较，因为它是收整套鼓，所以它比较可以完整反映出，就是那个房间跟这整套鼓的互相作用收到的声音。然后，所以我把 overhead 也送一点点想法，这样子。但是很比较干，你该不会又关掉了吧？没有，为什么觉得比较干？比较干一点，因为我把它关小了一点点，小鼓的。刚才是这么大，好，大鼓要再大一点，好，这样有没有就很像去那个北流表演厅听一个鼓手在试音，喜爱鼓手的朋友应该听这样就会哦。
哎、欸，老师，你要等我啊。好，我们今天算试了很多我们北流各个空间的那个感觉、听感，然后用在实际上用在音乐里头。所以我想今天既然是一个也有带有科普性质的一个影片嘛，那我想今天会有我们这个原始档案，刚刚所谓的干的档案啊，就是还没有做过任何的这个残响的运算，然后跟过了我们刚刚选择好的不同的这个 IR 空间，北流 IR 空间的运算成果，那我们会放在影片，会在网络上面也可以给大家试。永远不回头，不管路有多长，黑暗试探我，烈火燃烧我，都要去接受。永远不回头。那我们今天北流 IR 成功耶、感谢大家收看我们的频道，你也可以在各大平台收听我们的乐手潮 Podcast。 如果你想要乐器与周边的话，可以到乐手潮市集及乐手潮选铺，当然别错过我们乐手潮网站获得最新的音乐与乐器相关资讯。谢谢大家，拜拜。